探寻军事科技奥秘，纵览世界军事风云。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您收看本期军事科技。在当今茫茫太空，有着人类发射的成百上千颗的人造卫星，而其中的一颗呢，却有着极为特殊的意义。自从它45年前成功发射升空到现在，依然稳定地运行在地球近地轨道上，这就是我国第一颗人造地球卫星东方红一号。1970年4月24日，这颗卫星由长征一号运载火箭搭载，从酒泉卫星发射中心发射升空，标志着中国进入了太空俱乐部，由此开创了中国航天发展的新纪元。点火！点火！2015年9月20日上午7:01，随着太原卫星发射中心一号指挥员的指令落下，长征六号运载火箭腾空而起，搭载着20颗技术试验小卫星，瞄准524公里外的目标轨道，疾驰奔向浩渺苍穹。如今，中国不仅成功发射100余颗卫星，神舟系列飞船也实现了中国载人航天的历史突破。中国第一个目标飞行器和空间实验室天宫一号也在2011年成功进入太空。中国航天事业可以说取得了可喜成果，增强了我国的国防实力、科技实力和民族凝聚力，推动我国逐步从航天大国迈向航天强国。而这一切都源自45年前那震古烁今的东方红一号卫星工程，它创造的巨大影响为几代人铭记。贵州、庆州，你们这次会议的成功，我献来一个礼物。这个礼物就是昨天晚上我们成功的发射了第一颗人造卫星上天。1970年4月24日，中国第一颗人造地球卫星东方红一号成功发射。消息公布后，举国欢腾。在那段日子里，从中国城市的大街小巷到农村的田间山头，无数人翘首等待，只为了目睹人造卫星从头顶上空经过的那一刻。与此同时，很多人还从收音机里听到了来自卫星上的东方红乐曲，这声音令他们永生难忘。然而，这颗近地点437.7公里、直径仅为1米的卫星诞生之路受到了不小的阻碍。1958年5月17日，中国共产党八大二次会议会场异常热烈，会下代表们津津乐道，谈论着不久前苏联和美国卫星上天的话题。毛泽东察觉到了代表们私下的议论，他第一次当众表示，我们也要搞人造卫星。发射卫星的一个重要的目的呢，当时在冷战时期呢，就是政治意义比较大啊，就是因为等于在这个太空啊拥有了人类的这个航天器了啊，这个政治影响非常大。在这个实际应用中呢，也有非常广泛的意义。主要太空呢，它是这个人类的第四生存领域。人造卫星的一个重要用途呢，就是进行这个对地观测啊，还有进行通讯。人造地球卫星指环绕地球飞行并在空间轨道运行一圈以上的无人航天器，简称人造卫星。1957年10月4日，苏联历史上的传奇一刻出现在离莫斯科2000多公里的哈萨克斯坦。随着一声巨响，人类的第一颗人造卫星被发射升空，
苏联科学家已经把探索的足迹延伸到了大气层以外。而此时的中国，别说卫星，连将卫星送入轨道的工具火箭都没有。就在毛泽东发出我们也要搞人造卫星的号召后不久，1958年，中国科学院组织了钱学森、赵九章、郭永怀等专家制定中国人造卫星的发展规划。规划的第一步就是研制发射探空火箭。我们知道研制卫星呢，首先要有运载火箭啊，运载火箭呢相当于就是各种航天器的一个天梯，我们这也叫通天塔。我们国家的火箭呢是刚开始就研制的探空火箭啊，探空火箭就是主要是把仪器放在这个火箭的顶部，完了经过一上一下呢对这个太空呢进行探测。它还不是真正的运载火箭，刚开始我们也经历一些挫折。1958年底，我国的主要研究精力转移到了导弹和原子弹上，因此决定停止卫星的研制工作。科学家们甚至接到了明年卫星不放的上级指示，虽然只有简短的6个字，但意味着卫星这个词在相当长的一段时间内将从人们的视野中消失了。虽然卫星计划被搁浅，但是探空火箭的研制并没有停下脚步。两弹的成功发射转变了卫星的命运。随着时间的推移，中国的导弹研制也取得了突破性进展。1960年11月5日，我国自行研制的第一枚弹道导弹东风一号发射成功，为研制大推力运载火箭奠定了坚实的基础。1964年10月16日，新疆的罗布泊又炸响了中国的第一颗原子弹，这让科学家们敏锐地注意到两弹的发射成功将对卫星研制产生重要意义。中科院不甘心原地待命，他们决定在导弹工作开展的同时进行对火箭的研制。中科院第一设计院很快把设计人员从北京派往上海，成立了上海机电设计院，迅速开启了对探空火箭的研制。客观条件的限制，层出不穷的问题，使工程师研究的火箭尺寸越来越小。最后工程师决定研制最简单的 T7M 火箭。一年后的1960年，工程师将这枚 T7M 火箭树立在上海南汇县老港镇，20米高的发射架上 T7M 像一颗初膛的子弹，射向中国人向往已久的太空。虽然只飞行了8公里，但零的突破使工程师感到十分高兴。一个月以后，毛泽东来到上海参观上海新技术展览会，他一进大厅就直接来到了 T7M 探空火箭模型旁边。在仔细观看了这枚火箭后，他问旁边的讲解员，这家伙能飞多高？8公里。毛泽东轻轻哦了一声，但马上又说，了不起啊，8公里也了不起，我们就要这样，8公里、20公里、200公里的搞下去，搞它个天翻地覆。6个月后，火箭发射的高度已经达到了60到80公里。紧接着，它的改进型火箭又将高度提高到100到130公里。工程师感到，中国与太空的距离正日益缩短。那时，中国的导弹研制也取得了突破性进展。上级决定把新设计的导弹改装成火箭。1960年11月5日，我国自己研制的第一枚弹道式导弹发射成功。1964年10月16日，新疆的罗布泊又炸响了中国的第一颗原子弹。科学家们敏锐地注意到两弹发射成功将对卫星研制产生了重要意义。我
我们国家研制这个原子弹导弹成功呢，就是带动了很多新材料、新技术、新机械的发展，所以呢，这也给我们这个研制卫星呢、研制这个新型运载火箭也奠定了基础。它的两弹的很多技术呢，就转移到啊研制运载火箭和研制这个人造卫星上面来。导弹的成功在一定程度上解决了发射卫星的工具问题，使发射自己的卫星成为可能。已经被停止研制的人造卫星自然地成为大家关心的下一个问题。在1964年12月进行的三届人大会议期间，卫星的命运发生了转变。会议代表赵九章给周总理写了一封信，他认为导弹原子弹成功以后，抓卫星工作现在是时候了。1965年1月，周恩来批示科学院提出具体的方案。兴奋不已的卫星设计院的技术人员开始设想中国的第一颗卫星究竟是什么样子、什么形状。刚开始大家都没有底，因为是我们国家第一颗嘛。当时有人提出球形，也有提出就是五角星形啊等等，反正五花八门的。大家朦胧的设计思路在北京召开的一次长达40天的会议上变得清晰起来。这次会议对中国第一颗人造卫星的总体方案展开讨论。中国第一颗卫星的外形被定为72面体的球形。后来为什么改用72面体的球形呢？涉及到一些这个技术问题。72面体呢，就是在旋转过程中，每一个面都可以反光，就是容易贴这个太阳电池片。当然还有一些其他的因素啊，比如说测控啊，还有观测啊等等。也就在这次会议上，总体组何振华提出的把第一颗卫星命名为东方红一号的建议得到了大家的赞同。大家还希望卫星能播放东方红乐曲，让全世界的人民都能听得到。然而会议结束的并不圆满，就在会议结束前3天，法国将自己仅重42公斤的卫星发射升空，坐上了人类航天的3把交椅。而此时与中国一海之隔的日本研制卫星的步伐也在逐渐加快，形势变得越来越紧。正当人们都满怀自信地憧憬着东方红卫星的美好未来时，历史却在1966年放慢了脚步。65年这个方案已经就是确定以后呢，就开始研制。但是66年呢，赶上文化大革命了，文化大革命爆发了，完了，所以呢，整个的速度就放慢了啊。最后呢，中央是67年完了通过了这个东方红一号的最后的方案啊，确定1970年发射我国第一颗人造卫星。建华，它是中国人研制发射的第一颗人造地球卫星。它让东方红的乐音响彻太空，然而它的研制历程却曲折离奇。如何让卫星发射升空？浩渺太空又怎样让人看见它的光芒？军事科技穿越时光隧道，为您揭开东方红一号卫星的神秘面纱。发射时间确定了，而东方红一号的研制又面临着一个新的挑战。这颗卫星不仅要在太空稳定运行，还要能够播放东方红的乐曲。那么在没有空气传播音波的环境中，这个要求如何实现？播放装置怎么制造？又应该采取哪些手段才能逼真地模拟出东方红乐曲？解决这些问题，在当时又没有任何有效的办法。制造东方红音乐装置的中国科学院自动化所开始了一次史无前例的技术攻关，期间还发生了一次少有人知的意外。当时在卫星乐音研制中上级批准，只让卫星播放《东方红》《太阳升》《中国出了个毛泽东》这前8个小节。
小组决定在40秒内连续播放两遍这8个小节，然后发射机就切换成遥测信号。科技人员想了很多办法，有包括这个八音盒的办法，有包括用磁带这个播放的办法，最后选定用月音盒产生的电子乐啊，这种办法。这个办法呢，有几个好处呢，就是一个是呢，它这个比较简易，另外呢比较可靠，啊，第三个呢，因为它是在太空播放呢，就是也比较美妙。确定了发音方式，技术人员立即怀着极大的热情投入到研制中。第一个实验装置被很快制作出来，小组成员怀着激动的心情按下了通电按钮，但播放出来的乐曲声令在场的人都惊出了一身冷汗，东方红乐曲变调了。这在当时一个非常这个重大的政治问题啊，所有科技人员都吓出了一身冷汗，最后怎么办？后来最后经过多方寻找，就是说上海这个有个师傅在这方面技术非常高超，后来把这个装置呢又移到上海去，最后呢就是研制出符合要求的东方红乐音装置。正当乐音小组忙于东方红卫星音乐装置的设计时，卫星设计院已经开始考虑怎样才能把中国的第一颗卫星送入轨道。卫星对运载火箭的要求提出来了，但在预计发射期内并没有现成的导弹能改装成运送卫星的火箭。所以呢，专家又提出在这个现有的导弹基础上增加一级，它的第一级第二级呢都是液体的，完了第三级呢就增加的是固体的啊，固体的比较灵活一些，这个可靠性也比较高一些。所以呢，我们国家的长征一号火箭呢是一个3级火箭。这是一个探空火箭技术与导弹技术相结合，液体火箭与固体火箭相结合的创新方案。方案很快得以实行。为了验证火箭高空中发动机点火的可靠性，技术人员在 T7A 火箭上加了一级固体火箭，组成了一个模拟长征一号的技术试验火箭，最终取得了成功。事实证明，固体火箭在几十公里和320公里的高空都能可靠点火，使长征一号火箭的关键技术问题得以解决。1968年初，东方红乐音装置的设计基本完成，不久后这个装置被送到重庆进行生产。装置基本生产完毕后，立即被设计小组带往上海，对它进行最后的实验。1968年下半年的一天，具有历史意义的一刻终于到来。乐音小组的成员将线路板装配在一个小盒子里，盒子的正面镶嵌着毛泽东头像，下面是东方红3个红字。装配完成后，大家怀着忐忑不安的心情接通了电源，东方红乐曲缓缓地播放了出来。1969年，乐音装置被放入了卫星的仪器舱，东方红一号卫星在研制了12年后，终于以端正庄严的姿态呈现在世人面前，大家都异常兴奋。中华民族几千年来的飞天梦想，不久后就要实现。然而，就在东方红一号卫星整装待发的关键时刻，一个始料不及的问题突然摆在了研发人员的面前，这就是如何确保地面上的人可以用肉眼看到它。直到此时此刻，人们才惊讶地发现，东方红一号卫星的表面反光率很低，根本无法满足人们的观测愿望。这个卫星呢，它直径呢只有1米，它这个虽然采用了72面体啊，但是呢，
在天气好的时候也就最多能达到六等星，属于看得见和看不见这个边缘状态。1969年，东方红一号卫星完成了总体设计，随后运载火箭也完成了生产，卫星发射总体工程进入了倒计时的关键阶段。这个突然出现的观察难题，似乎又一次给东方红一号的发射设置了一道新的障碍。如何才能确保地面的人用肉眼看到万米之遥这颗直径只有一米的卫星？科研人员展开了新的攻关。那么这个难题最终是怎么解决的？中国的第一颗人造地球卫星又是如何成功发射的？要想知道这些，就请大家关注东方红一号卫星传奇的下边。好的，观众朋友，今天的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非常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周同一时间再见。耀华，它是中国人研制发射的第一颗人造地球卫星，它让东方红的月鹰响彻太空。然而它的研制历程却曲折离奇，如何让卫星发射升空？浩渺太空又怎样让人看见它的光芒？军事科技穿越时光隧道，为您揭开东方红一号卫星的神秘面纱，敬请期待